嗯，跟自己喝呀。还好有你哈。哎呀，够意思。刷干净了吗？好。哎，给我擦嘴。差不多行了啊。我又没得罪你们俩。哎，都这么多年兄弟了，不会还要脸红一次吧？那就红一下呗。二连吧，你非得看我跟他再动一次手，我再关一次禁闭，你心里就舒服了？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咱不跟他一般见识，行不？雀主，你不跟他一般见识，那我们俩小心眼了呗。我心里已经够烦的了，能不能不要这么说话？咱们还是不是好兄弟了？这个问题问得好啊，是不是兄弟？你对是兄弟的人兄弟吗？啊？你对不是兄弟的人，试试谦让。谦如，你以前挺爷们儿的，啊？怎么了？要考军校走仕途了？开始走人去了是吧？连吧，谁要走仕途了？谁要走人设了？你。怎么，夏竹，我的手坏了，连忙的嘴也坏了吗？说的就是你，你不想得罪人，还自己背黑锅，然后装作一切若无其事假象，这就是你。你还跟那儿打开水呢？啊！你给我出去！跟你说话呢，没听见吗？让你出去！跟你说话，让你出去，你没听见吗？我要是不能。我数到三，你不出去，你看着办。一、二、三，干嘛？都不许动手！我的错，行不行？我走人设，我怂了，我就喜欢天下太平，